吴昕的碎花裙穿搭是真的优秀，学学她的穿搭技巧，分分钟从村妹化身时髦女郎。穿小波点的碎花裙永远是最甜美、最显瘦的。像吴昕这身红底白波点的碎花裙，配色很复古，穿上就浓浓的港味，给人优雅怀旧之感。近年流行的安爱子风中，碎花裙也有以各种水果为图案的碎花裙花纹，比如吴昕的这款樱桃碎花裙，粉色为底，上面是诱人的红樱桃，十分有甜心美人的感觉，穿上简直气质绝了。水果碎花裙让人又有食欲又有美感，碎花裙还可以与今年流行的渔夫帽完美搭配，十分休闲优雅，再扎个双麻花辫，简直清纯的不像话。不过碎花裙中也有半身裙，加上酷帅的纯色 T 恤，更加凸显身材，会显得比例更加优越，搭配帆布鞋也是最清新的穿搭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